收到。慢慢走，慢慢走，没有要这么慢啊。我有在看。健步如飞啊！谁啊？你飞我上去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，呱呱？太重，太重了，没嫌你太重，每周叫你。哎，那我轻松很多了。快点，快点。哦，对。他说小 baby， 你不要乱讲。没事。你要在一个茶叶蛋。那你们观察一下。那你对，总共年会升值。孙悟空哎！哦，你说谁？孙悟空。Oh my god！ 他要抢鸡蛋糕了吗？没有。Oh my god！ 完蛋。我快整理啊！我想坐别的车吗？我整理一下。我会没事，我会试电。
它是什么。消黄纸。我也看到小跑车。知道了吗？会饿了吗？好，谢谢，换我当这里，换我在这里。哦，就差一点，他刚刚弹这个数字。走。